207和梁红在做一件他们从来没有做过的事儿。启动1发，帮我开关开。2发，暂时分离器打开。压力好。确认。启动1发。旅行夫妇在太平洋上飞过舰载直升机，在南极吊装过全地形车。然而这件事儿连他们都完全没底。现在稳住啊！现在是最难的时候。Talk 8.5。哎，好沉呀。Talk 9 ，Talk 10，功率有点不够，我感觉。因为他们打算用直升机吊起一架飞机。